哎，好无聊呀，这几天总是下雨，都不能出去玩了，真希望雨快点停。哎，想到一句，阴雨连连日，穷极无聊催人志，爷爷写小诗真是直白。真是不错的句子啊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哇，这什么？妈妈，水桶，水桶。是爷爷。怎么了？漏雨了。哎，漏雨真是麻烦呀，这要怎么办呢？哎呀，雨越来越大了。哎呀，这下糟糕了，雨漏得更厉害。哎呀，爷爷快看那儿。那里也漏了。哎呀，这下真的糟糕了。用过用过。水壶。糟了。其他房间好像没事啊。哎，那么说起来，只有爷爷的房间漏雨了吗？只有我的房间，为什么呀？是因为我变老了。是因为我变老了，所以连房间也变老变差了。爷爷，别那么沮丧嘛。你看，雨都已经变小了，这样很快就不会漏雨了。是这样吗？真的。爷爷，你看雨小多了，趁雨小了，我去买点东西。小丸子，爷爷，拜托你们看家喽。声音很有意思啊。漏雨的声音。哎呀，听听看嘛。啊，淅沥淅沥，噼啪噼啪。真的耶，听起来好像唱歌呢。啊，对了。你要干什么啊，丸子？啊，爷爷，你看好了。哎。雨的声音变得热闹起来了。我再去多拿一点杯子什么的过来。就像雨的音乐会一样。可不是嘛。哎呀，爷爷糟了。啊，这可不行，一不留神就成这样了。爷爷。小丸子，爷爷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今晚的菜好像稍微有点少哦。连味噌汤都没有。真是抱歉，锅全部都被拿去接漏下来的雨水了。这不是没办法吗？今晚就将就吧。已经拜托木匠师傅修理屋顶了，很快就能修好了。明天雨好像就会停了吧。那今天晚上我和奶奶两个人睡哪儿啊？爷爷，要不今天晚上就和我一起睡在这里吧。哦，那太好了，睡觉的时候也能够和丸子在一起。爷爷，丸子。那么今天晚上我就和姐姐一起睡吧。真的吗？我已经好久都没和奶奶一起睡了呢。
好开心啊。奶奶也很开心呢。我能听到漏雨的声音呢。是啊，听着听着就有点困了。是啊，就像摇篮曲一样。早上好，丸子。哎呀，爷爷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精神的。那是因为，我一直在注意漏雨的声音，所以没睡好啊。没想到爷爷居然会这么浅眠呢。确实是，没想到跟丸子一起睡会这么要命啊。雨居然停了。好无聊啊。小英，难道下雨很好玩吗？下雨的话就不能出去玩了，多没意思啊。不，你说的也对了，不过昨天我家里漏雨的时候。小丸子家昨天漏雨了吗？不过我和爷爷都很开心的。漏雨很开心吗？是挺开心的，漏雨的声音也很有意思哦，就好像是雨点在开音乐会一样。下雨音乐会。下次下雨的时候给你们听听，要记得来我家哦。是木匠师傅啊。什么嘛，这样下次下雨就不会漏雨了。好像又下雨了呀。今天木匠师傅把屋顶修理好了，爷爷不用再担心了。这样啊，那今天可以好好的睡觉了。真无聊啊，什么时候才会再漏雨呢？小丸子，准备睡到什么时候啊？快点给我起床。今天是星期天，人家想再睡一下嘛。难道说这是我？怎么办？这下麻烦了，要是没有想着漏雨就好了。哎呀，欢迎欢迎，小丸子、小玉他们来喽！大家快进来吧。下雨音乐会会是什么样子呢？好期待呀，贝！小玉，这是什么？尿床了呗？不是的，这条被子是漏雨淋湿的。骗人！被发现喽！不是尿床了。是真的漏雨淋湿的，这真是越描越黑。这下小丸子再也不敢期待漏雨了。那是尿床了呗，都说了不是的了。
争当第一男子汉。干掉次郎长！你说什么？别让他跑了！你这家伙，哎，小心呐！石松，没事吧？放心吧，背后有我看着。一起上吧！哇，真好看呐！次郎长大人不愧是男人中的男人呢。可不是嘛，那份男子气概让人着迷吧。哎，男子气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男子气概就是像次郎长老大一样牺牲自己帮助他人的气魄。哎，是吗？男子汉气概好帅啊。没有男子气概的人根本就算不上是一个男人。说什么呀，我就没有看到过爸爸有一点男子汉气概。爸爸也是有那么一些男子气概的。哎，什么样的？我想想看啊。对了对了，之前去海边钓鱼的时候，小山他被大浪给打了。啊，啾，被浪打了。好冷啊，怎么办呢？那给你。可以吗？我刚好觉得很热，正要把它脱下来呢。是吗？不好意思，谢了。哎，嘿嘿嘿，小意思。啊，哎呀，好冷啊。哎，没想到爸爸也很有男子气概嘛。对吧？终于明白了吧？哼，我也是有男子气概的。哎，爷爷的男子气概是什么样的？前几天散步的时候遇到了两个迷路的人，我给他们指路来着，结果我自己都迷路了。啊，这算什么事儿？迷路也算有男子气概吗？不抛弃弱者，同他们共进退，这不也是男子汉的气概吗？爷爷，你的想法有问题。次郎长肯定是我。啊，是我才对，是我才对呗，是我。你们几个在干嘛呢？在选谁来当次郎长呗。哎，次郎长？我们在办次郎长呢。哎，这么说你们也都看了昨天的电视对吧？没错，当然了呗。我也看了。次郎长老大实在是太酷了。就是就是啊，实在是太帅了。那你们在争什么呀？是这样的，我要当次郎长，可这些家伙也都吵着要当啊。原来是这样啊，大家都想当次郎长呀。可是据我所知，只有最具有男子气概的人才能当次郎长。这些人里面我最有男子气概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不是我才对，我是我了，是我。我虽然肠胃不好，可男子气概不输你们哦。你们的男子气概呀，都是半斤八两，可能连次郎长的脚趾头也够不着。你在说什么呢？我可是做过一件超有男子气概的事哦。哦，那你说说看呢？之前有一天下大雨，我遇上了一个忘带伞的老婆婆。婆婆，伞给你。那么你不就淋湿了吗？我家就在这附近。婆婆拿着吧。谢谢小朋友，再见。然后我就成了落汤鸡，回家之后还被妈妈狠狠地骂了一顿。哎，冰冰你还蛮有男子气概的嘛。那是那是，我也很有男子气概的。上次早会的时候我的肚子疼得不得了。我很想马上去保健室，但是又怕给值日的同学添麻烦，所以就一直忍着，也算是有男子气概吧。这个不算吧。那种忍耐还是不要的好。搞什么呀，三年级就这么猖狂啊。哦，你要是个男人就不要欺负弱小。对呀，太不像话了。什么，你们两个是不是欠揍啊？你们几个居然敢反抗学长。你们几个在这里干什么呢？哇，那两个人好帅呀。
最有男子气概的果然还是大爷同学和珊珊同学呀。是啊是啊。嘿嘿，什么嘛，这点小事我也可以。对呀不，对呀不，我也绝不会输给他们两个的。我也可以呀、啊、我也是。嗯，奇怪了。嗯，小长谷同学、嗯、你怎么了？嗯，我好像忘记带橡皮擦了。这个给你吧。啊，可是反正我从来也不用什么橡皮擦呀。说什么呢、嗯、没有橡皮擦会很不方便吧。完全没问题。光靠这个家伙、嗯、真有意思啊不。嗯嗯。哎呀，我来帮你吧。山根同学，看球！啊！谢谢你啊，猪太郎。不用谢呗。猪太郎。你们这是发球了、给你们。喂，冰冰同学，你到底在干什么呀？是啊，到底在干什么呀？大家怎么都这么不冷静呢？嗯，每个人都想表现男子气概呢。男子气概啊，我如果也男子汉一点，替山同学应该会喜欢上我吧。就这么干了。藤木同学，你该不会也想表现男子气概吧？这怎么可能嘛。就是嘛，反正你也没什么男子气概。哦，喂，谁想要布丁啊？我，给我，给我。哎，你们几个，今天你们几个都挺有男子气概的嘛。你说什么呢？那是当然啦，我在班上是最有男子气概的不。那么，请各位再接再厉，好好表现吧。哦，帮助弱者就是有男子气概吧。你们猜拳赢的人，把布丁让给我好了。小英。我赢了就把布丁给你。哦，山根同学，你真是太男人了。真是的，好吧好吧，我也参加吧。我也来。太棒了。我才不干呢。比起男子气概，小山还是要吃的。我有四个次郎掌备选人呢，绝对不会输的。一开始出拳，石头剪刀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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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赢了！咦，我开吃了。一到吃，小山的好运就无敌喽。总之，我就是次郎掌，小子们都跟我来吧。不行不，次郎掌是我不，次郎掌是我才对吧？我才是次郎掌。又在争了呀，真是不嫌烦呐。滚开。小丸子，危险。你们几个别争了，快过来帮忙呀，现在才是表现男子汉气概的时候。我说你们几个不是要当次郎掌吗？太棒了，珊珊同学！你们没事吧？啊，谢谢珊珊同学，总算得救了。不愧是珊珊呐，还是珊珊同学更有男子气概呀。相比之下，你们几个想要干什么？我说你们几个想要干什么？
次郎长就由珊珊同学来当好了。对，就这么定了。那么我就是次郎长的手下石松。说的什么话呗？我才是石松呢呗。我才是呢，石松是我。你们听我说，其实我并不想当什么次郎长啊。哇，我说，他们几个在干什么呀？我也不知道。怎么又开始争了呀？小丸子心里嘀咕着，争了这么久的男子气概第一，就这么随随便便地让了出去。次郎长才不想要这样薄情的手下吧。哎呀，爸爸在哭，是因为我太冷淡了吗？明明不是那么敏感的人呢，怎么办？美环同学说的魔法道具会不会有帮助呢？下一集樱桃小丸子讲的是小丸子与魔法粉盒和红日的背影，敬请期待哟。巴呀巴巴巴巴呀巴巴巴呀巴呀，哎呀呀，卡塔布拉丘林库，找一道黑。